大家好，我是牛奶。药老深知明和盟在沉寂了1年多的时间以后，突然再次约战于半月之后，还将地点定在了星陨阁，肯定是有所倚仗。而想要扳倒他药尘，明和盟至少得拿出2位高级半圣。以明和盟原本的实力，撑死了也就只有1位半截身子入了土的太上长老。那么如今的情况多半就是有第三方势力加入了。而这第三方势力极有可能就是想通其中关键，药老当即就下了3道指令。第一，将分散在外并没有太过重要事务的长老全部召回。第二，令那些镇守重要城池的长老严阵以待，谨防明和盟突袭。第三，派出探子尽可能多地探听明和盟的内部消息。药老的吩咐，彩铃很快就去落实了。2年以来，彩铃不仅实力已经从当初的5星斗尊提升到了斗尊巅峰，她在星陨阁的威望也已经提升到了很高的地步。其中缘由肯定不仅仅只是因为她是星陨阁未来阁主的夫人，毕竟在成为彩铃之前，她可是杀伐果断的美杜莎女王。明和盟与星陨阁决战之日，围观的人很多。广场中心的位置，药老双手负于身后，目光平静。其身后便是彩铃、小医仙、青灵以及一些星陨阁的可亲长老。萧炎至今仍未出关。天明老妖率领一众人踏入星界时，药老就知道明和盟此次算是倾巢出动了。天明老妖的口气很大，上来就要求星陨阁退出明和盟所在势力范围的千里之外，并且日后不能再与明和盟有争执。彩铃闻言知道天明老妖是在痴人说梦，小医仙更是直言这家伙明显就是挑衅。药老却是在此时笑了，表示你明和盟还没有资格说这种话。话音一落，药老手掌一挥，便是启动了斗气光幕。天明老妖自然不是那种自投罗网的蠢人，他见药老动手了，当即就请出了他狂妄的底气。魂殿，果然是你们插手了。在感受到那2道并不陌生的气息时，药老的脸色瞬间变得阴沉。药尘，老夫老早便是说过，你星陨阁迟早会被踏为废墟。不过你也应该庆幸，这个时间晚来了2年。黑雾翻滚间，果幽同另一道身影一同显现，来人竟是2名半圣，再加上那天明老妖，便是足足3位了。一些星陨阁的长老一看这情况，脸色瞬间变得惨白。药尘，我之前所说的条件，当真不再考虑一下？天明老妖得意地笑了。药老并未答话，袖中紧握的拳头捏得死紧。药老，认输是没用的，以魂殿以及明和盟的手段，不可能会放任我们继续存在。彩铃冷声道，现在除了死拼到底外，没有任何的退路。药老知道彩铃说的是事实，深吸了一口气后，药老下了最终决断，跟他们拼了。目光盯着天空上的古幽等人，药老沉声道，古幽以及天明老妖交给我来对付，至于另外1位初级半圣，彩铃、青灵、小医仙，你们3人先拦他一拦。彩铃等人听得药老要以1敌2，很不赞同，但现在这种局面已经由不得他们选择了。任由魂殿的2名半圣对其他星陨阁强者出手的话，那无疑将会是一面倒的屠杀，星陨阁只会崩盘的更快更彻底。药老交代众人多加小心以后，身形一动就出现在了古幽与天明老妖的不远处。天明老妖与古幽嘲笑药老的不自量力，脚掌齐齐朝前一踏，就命令后方的明和盟众多强者杀，旋即一个闪身就朝着药老攻去。星陨阁的生死存亡之战就此展开。天明老妖手成鹰爪之势，直取药老咽喉，药老并未闪躲，只一拳对着天明老妖的脑袋轰去。天明老妖起初是不信药老会上来就做这种伤敌1000自损800的蠢事的，但随着2人的距离逐渐拉近，药老那以命换命的架势终究是吓退了天明老妖。药老一拳落空之时，后方一道黑色锁链也随之袭来，挥手间震退锁链，药老身形一闪，便是冲进了黑雾，旋即一掌便是对着黑雾的某处怒拍过去，然后古幽就被打飞了。老实说，同级别的战斗1v1的情况下，药老还真没怕过谁，毕竟他的灵魂力量远超过他们。天明老妖见古幽被一击震退，很担心他们2人会被逐个击破，于是决定一起上。3名高级半圣缠斗间，其周遭大片的空间尽数崩塌。
魂殿那名刚刚晋升的初级半圣三天尊，此时也跟彩铃他们战作了一团。三天尊起初并没有将他们放在眼里，但在依次感受过七彩雷霆、毒气匹练以及天蛇虚影的威力后，三天尊开始动真格的了。随着战斗时长的增加，以一敌二的药老终究是落了下风，而古幽此时的杀心却比之前更重了。因为他清晰地明白了一件事，那就是单打独斗他绝不是药老的对手。药老的灵魂力量太强了，他估计药老的灵魂境界多半处于天境，如果不杀了药尘，日后定成大患。天明老妖，不要给他喘息的时间，杀了他，他坚持不了太久。古幽冷喝道。旋即率先冲上去同药老对了一掌，天明老妖也是听话，凝聚成一道足有100丈庞大的虚影紧随其后。这连续2次的强横攻击把药老震得喉中一阵腥甜，但药老没敢露出颓势。然而他刚把嘴中的血液咽下，就听得彩铃所化的七彩吞天蟒发出一道蕴含着剧痛的蛇鸣之声。药老转过头，就见暴雨般的鲜血混杂着蛇鳞碎片从天空上倾洒而下，竟是那三天尊一掌将吞天蟒给震得血肉模糊。彩铃，小医仙见彩铃被三天尊打伤，当下就怒了，一个闪身来到后者身后，控制着掌心里的灰褐色珠体就施展了恶难毒劲。小医仙手中的毒丹陡然掠出一道仅有拇指大小的灰褐色液体，爆射向三天尊时，三天尊一记袖袍也甩中了小医仙。好在小医仙虽口喷鲜血倒飞而出，那灰褐色液体却是精准地命中了三天尊的手臂。毒液腐蚀得很快，三天尊的反应也很快，一发现斗气无法抵挡，当机立断就削了一块肉下来。望着暴露出来的森森白骨，三天尊恨毒了小医仙，刚想追上去彻底了结了他，却被一道绿色的身影挡住了。然而他们3人都未曾打赢的仗，仅靠青灵一人怎么可能取胜？没过多久，药老的余光就扫到了青灵被震散了天蛇虚影，吐血倒飞的一幕。药老这一分神，动作就慢了半拍。古幽见此情况，狠狠的就是一掌拍中了药老的后背。这突如其来的袭击，直接就让药老的半个身子都麻木了。一口鲜血喷射而出时，其身形也在飞速坠落，最终重重地砸落在广场之上。星陨阁的人，药尘已然败落，若是你们还想负隅顽抗，老夫不介意将你们所有人都血洗了。击败药老之后，天明老妖迫不及待地就同全场宣布了这个好消息。作为星陨阁最强的人，药老这一败，直接就令星陨阁士气大跌。那些个前来观战的强者也或多或少地感受到了一种悲凉。星陨阁终究是要毁在冥河盟以及魂殿的手中了吗？药老的眼中逐渐弥漫开了一抹疯狂。天明老妖看着药老逐渐狰狞的眼神，直觉不妙，联合古幽就想直接杀了药老。然而下一秒，整个心界都颤抖了起来。怎么回事？好了，本期分享就到此结束了。视频都看到这里了，给您来点个赞吧。订阅了的朋友记得开启小铃铛哟，这样就不会错过牛奶的更新了。感谢您的耐心观看，拜拜，下期再见。